哭。师父知道让这孩子平安降生，却不知带雷我遭了多大磨难。师父的示下，我们怎能不从？况且，师姐你已当他老人家的面饮了子母河的水。住口！这事莫要再提。大王明知我不得不饮，可从那之后，脸都没露过，还多了个不归家的借口。师姐，那老牛定是见不得这些。他能给你腾出此洞，又派金睛兽把守，已是给足了师父情面。你千万要收紧嘴巴，若是再有他人晓得了此子来历，我们一家必有大难。师姐放心，师父已让我来此做暗中协助，一切与那老牛好好将他抚养成人。待这娃长大，灵山的那些血债，他便是最好的人证。
父亲，天命人我带来了，趁着哥哥不在，父亲。法子一番，不过眼下先把你们两个好兄弟烧成灰葬在一起，闲情雅致，时候多的是。
夜叉毕竟是八部战力之首，纵然铁打的筋骨死个百十回也合情理，可那小鱼儿小车子为何也打得这般狼狈？风风火火，云里雾里，你所见即是你所愿，若不是心神不安，怎会被自作聪明的孩儿所骗？急之亦不暇，缓之或自明。下次没了悟能，你还能悟空吗？
们按他吩咐把五根收归来，只待他拿出第六根，齐了。猫脚头的亡人！哎，你瞧，我就知那老东西定是藏了什么话没讲，不然那群天上的老爷们怎的又来这山中做好了？不要说，定是因为你了。哎，这个。妖心已除，我心安宁。这一路尚存，为的便是等你。
走吧，生死茫茫，大梦一场。